我叫做谢聪明，出生在澎湖，住在谢住马公。过去呢，我是虎溪乡白坑村人，虎溪国小毕业，县立初一中学马文高中毕业，大学是东吴大学，研究所是呢，高雄师范大学书籍研究所结业。谈起书法呢，是我一生来认为最为有要谈的事情，因为它丰富了我的人生，也让我人生呢带来很多很多的传承的责任跟感触。说起书法，从小只有书法课而已，老师上课呢，或许只不过是给我们一个基本笔法，当时也没有什么所谓书法比赛，只不过是有作业，我们写作业，老师帮我们圈圈改改而已，也没有说代表学校比赛，初中也是一样，高中也是一样。我记得高中有几位同学代表学校比赛，但是呢，我们乡下小孩子没有老师可以教，也就不敢说要有什么样的好成绩。真正的学书法是因为我弟弟，他读台湾师专，他1年级的时候有参加他们学校书法社团，所以他带回来的字帖跟毛笔以及作品，我看的时候非常的羡慕。当我考上东吴大学中文系，我爸爸呢就跟我讲说，你以后要教书，字要写得好啊，尤其教国语要改书法，所以你就要练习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到东吴大学读书，我就买字帖，自己阅读，自己模拟，自己来写，也没有说什么拜师，也没有说同学互相探讨，因为只有一个人在那边练习而已。因为东吴大学不是师范教育，所以我们没有书法课程，都自己在摸索。刚开始我很喜欢呢赵孟頫的体，比较秀丽，可能也比较适合我的个性。不过学一阵子过后呢，我认为说我还在加以涉猎。当时东吴大学举办书法比赛，我们系里头有一个写颜真字体写得非常棒，结果在比赛得了全校第1名。有学校的老师认为说他不应该第1名，怎么楷书可以第1名的？应该是隶书篆文第1名啊。不过另外一位评审教授就说呢，各种体有各种体的专长，但是评审有评审各种角度的看法，所以不应该有所质疑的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开始练赵孟頫体，然后来观摩别的体，开始我的书法的开始学习，不算创作。真正的到有开始要写创作是在军中的时候。军中的时候呢，我记得我因为没有考上预官，因为东吴大学的学科都每一科向后面荡上机，所以东吴大学考预官率是很低很低，没有人想准备考预官嘛，所以就只有当大专兵。大专兵呢，到了军队以后，就要我们去呢，训练。当时我们的部队长看到我说：“你钢笔字写得很漂亮啊，毛笔字可不可以？”说还可以。那个时候刚好我们部队在澎湖46师，告美国在越战很吃紧的时刻，
美国有一批非常好武器要援助给越南南越。后来美国认为这个一去就肉包子打狗嘛，一定被北越抢走了嘛，所以就把这武器呢便宜的卖给我们台湾，所以就武装我们46师。当时就从我们的 M16步枪开始，要师长说我们的示范队要开始讲授 M16的步枪，是美式 M16，是很先进的，完全没后坐力。所以部队长知道我聪明了，你来写这个图表，我说好啊。所以就要我去买广告原料，那个图表是每个大纲、小纲或小心都用不同的颜色来写成的，只有主文是用黑色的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尝试用颜体的字来写，所以开始我颜体的书法的一种。到现在颜体也是我楷书里头写的最稳的一种。匆匆的两年兵结束之后，就要中正国中去教书。中国教书呢，前2年我全部注重在国文教学里头。那对书法是因为我们一个曾经是老师呢，他调到南岗国中去了，学校没人教书法，教务主任真是很忙。他说：“聪明，你来接续这个工作。”我说好，因为当时我们那时代的老师呢，都比较责任感，学校教给我们的，即使我们当时不是很教得很好，我们也会去教学相长，来增加自己的能量。所以我记得我在中国教书法的时候，我们是让有兴趣的来教，而且很多的学生就跑过来了。大约有将近20位，我们就校长就给我们一个利用理化实验室，有大实验的桌子嘛，很大，那边又有水槽，又可以洗笔，再加上校长就说好，我们就买一个铁柜，专门的铁柜，大同的这个铁柜，让我们去干什么？买整套的楷书的字体，那时候叫我去选择，我就选择了台湾版的日本2玄社所搭运过来的。那好的字体一套楷书，经过我们每天这样磨，每一个周末这样磨，发现到我们确实很大效果。所以那个时候最大效果就是学生对老师非常尊敬，他们不会像现在孩子不懂得洗衣服，他们小小人懂洗衣服，他没有毛笔，老师送给他毛笔，我到现在我忘记了。前2年黄最新。我们现在书法学的理事，老师你曾经送给我一支大蓝竹，盛大壮大蓝竹，我现在还留着。我说我这里有送一支毛笔的，有啊。那时候我们家比较贫穷他跟那个黄瑞成、黄瑞兴，再加还有小弟黄瑞祥，3个都写得很好。他们2个兄弟只差1年而已，应到就3年吧，因为爸爸就在农会当一个临时的工友，只领日薪而已，所以1个月没有多少钱，一就会下，但是他没有笔，爸爸没有钱让他买笔。我说你想写吗？想写，就乖嘛。黄最成他过不呢，没给老师上个笔，当然送就2支嘛，就兄弟一起来嘛。大蓝竹当时很贵，比常规比较贵，因为盛大壮又更贵。他突然的在2天给我提醒说：“老师，你送我们兄弟2支笔，我们2支笔现在还保留着，虽然先脱笔了。”所以他讲这一句，要讲这小故事，我就很感动。所以黄瑞熙一直对我很尊敬我们在聚餐时一定会替我倒酒倒茶，然后什么都被我安排好的，让他很心动。他说。都是我把他教起来的再加上他呢，有一阵子在工作之余的我晓得他喜欢去唱歌。我说王鑫我已经在马鞍高中教书啦你现在有没有在写？没有。我说不行，你要再写。所以我当时在学校是属于学务主任兼校务主任。为了夜校的工作，经常去外面开会，所以经过登基本那一边，
他都当安检员嘛。我就跟他讲说，黄爱新继续写书法了啊。以前我教你的不要忘记啊，顾伯夏这样一大堆理由。我说不管你，下个礼拜我会把一张身份给你，我就把他引进来了，这是一个很有趣的，也很值得我感动的一个小故事啊。当然一路走过来，从国中去教书法，到了高中教书法都利用50岁来教，再加上高中社团美术班的书法课，再加上呢澎湖监狱的授权书法课。我对澎湖监狱上书法课，我有一个观点就是，我能够拉一个人算一个人，拉2个人算一双，能够让他们有美感的一种教育，让他们能够心存善。所以所有他们艺文教师的受刑人都不会闹事，因为心中有美嘛，书法是用美学之一嘛，所以我对于他们的学习非常有成就感。所以人家机会去教，我不机会就很有趣味，去探访很尊敬老师，没有老师他们就不开课了嘛，所以我在学习澎湖监狱是我这些人教书最为有意义的事情。再加上呢，我马上高中退休了，学校说美术班的书法课也要我教，摄影也要教，我说好，我还是承担下来，教到不能教，后来呢，马鞍国中、文官国中、中正国中也跟着我去当他们社团指导师，连我家新家隔壁的中国校长找我，也教他们10个孩子的书法，所以我现在不是书法家，我书法教学工作者而已。现在担任澎湖县书法学理事长，我希望能够把这个社团带得更活泼，所以每次议员呢来资助我们的那些经费，全部办书法研习，办1年5万、3万、2万各1次、2次，让我们的这些会员呢能够有一个聚会，不要说学得好不好，最起码会员的互相的友谊沟通也非常好。所以每一次我们的会员展作品就很多，就这样来的。因此我对于呢我担任这个书法协会理事长呢，我也非常的希望能够把这些传承下来，希望像理事长能够呢有这一种接纳会员的意见，心胸开阔一点。再加上我要说说我的看法，我们现在我最反对我们现在很多小学教育的，他们把偏锋当作是主流，我认为错了。基本功要存在，中锋笔实在，写草书写开都是我们手背整个在转动，不是手腕在动，手背在转动，要手背转动。所以到我高中来，我有时要教就很困难，为什么？习惯积习难改，所以我就要半年时间，笔中锋，而且中锋才能入木三锋嘛，入山就是一个跨式修辞，让这个墨汁能够渗透得很。所以现在我认为书法的，我最近这5、6年参加6根汉，有欧中岳啦，有李天德几位美术老师，对空间布局什么，我开始有一个新的观念，不但要写得漂亮，最主要还在于它有精神的存在，包括有写书法要有节奏，轻重缓急浓淡，最后还要干跟湿，半小搓在一起理所当然，干跟湿很重要。所以我现在有时候喜欢写大字的沾水完了之后再沾墨汁，一支笔写下来写到底，沾是水而已。到最后没有水的时候，用我的推笔慢慢把它写出来，这样子干跟湿就非常清楚。这是我认为书法境界必须要达到这样子。现在呢，我草书刚在学，不机会讲，因为呢，我认为我是一个书法教育工作者，不要各种书体楷书都学好，才能教孩子。也因为这样子，我自然而然的走入了行书，我没有练谁行书，我就自己走行书。行书也是我现在最懂得拿出去的，而且我也最认为我行书有我自己的风格。
那草书呢，慢慢学，慢慢体会。不过我草书目前学的也很快，为什么？我自己都是水到渠成的一个方法学过来的，学习的方法学过来的，所以我希望我在书法自己创作的路能够开出来，更希望我能够把这个传承下来。再者，我也希望我们把这个书法能够推广，怎么推广？希望各学校能够重视书法教学，而且不管怎么样，它是个美学嘛，让人有一个美感的一种一种学习啊。心中有美，那么什么的恶练邪练就没有了。这是学书法的最大的一种心得传承，是我最大的责任。也希望有同好的能够跟我一起来，大家一起来为这个书法教学来努力。孩子永远都是可塑性的，可以教的，这样子，我希望呢，我们的社会会很和谐，会美好。今天讲的好多都是我自己亲身体验的，当然有很多要说的，也因为时间关系就没办法说的太多。不过精华之所在，应该可以让人们感受我的心中的想法，或者大家一起分享，可以达到非常好的。这是我个人的看法，就叫各位大家给我一评指导。